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鱼姐姐。今天啊，又要跟我的好朋友一起说故事喽。我们来欢迎小嘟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嘟。小嘟，我们今天要说什么故事呢？哦，我们今天要说的故事是这个。哦，何处是我家？帮菱角烧盖个家。那我们就来听故事吧。何处是我家？帮菱角烧盖个家。从前有一对相亲相爱的菱角烧夫妇，生活在树洞里面。菱角烧他们天生不会筑巢，所以只能生活在天然的树洞里面。菱角烧妈妈正在树洞里孵蛋，准备迎接新生命的到来。哦，小宝宝快快长大哦。菱角烧爸爸负责在外面找寻食物，希望一家人都能够温饱。我来看看哪里有好吃的。这里有蚱蜢，这里有小虫子。到底要带什么食物回去比较好呢？一个月后，令人期待的菱角烧宝宝诞生了。哇，有哥哥也有妹妹。哎呀，老婆辛苦你了。太好了，宝宝们都很健康。哥哥跟妹妹逐渐长大，也跟着爸爸妈妈学习飞翔。来来来，这些啊是我们的天敌。这些呢是我们可以吃的食物哦。如果啊要飞的话，要像这样子拍拍翅膀哦。会。哦，我知道了。是这样子吗？应该是吧。哥哥跟妹妹渐渐学会自己觅食，要离开树洞自己独立生活了。爸爸妈妈再见咯。我要跟哥哥去外面生活了。孩子们，你们保重啊。再见。不幸的事情发生了，妹妹竟然找不到树洞可以住，只好躲在垃圾桶里哭泣，将垃圾当食物。肚子好饿啊。同时，哥哥也找不到树洞可以住，只能躲在铁皮屋的细缝中，哀伤地想着家人。爸爸，妈妈，妹妹，我好想你们哦。兄妹俩一起回到以前小时候的家，想探望爸爸妈妈，只是他们却再也找不到以前的家了。妹妹站在电线杆上，哭喊着需要帮忙。爸爸呢？家怎么不见了？妹妹，你不要哭了。怎么办？哥哥会陪着你的。哥哥发现到以前住的地方盖了好多工厂，树木都被砍掉了，爸爸妈妈也都不见了。爸爸妈妈不见了，我们的家也不见了。这时候，天空突然间下起了大雨，天气开始变冷，兄妹们只能躲在破旧的房子角落里瑟瑟发抖着。好冷啊。雨下得好大哦。打雷。终于有好心肠的人发现这对兄妹，将他们放在纸箱里面，送到动物收容中心。你看，这里有两只菱角烧。天哪，他们看起来好冷的样子哦。我们赶快带他们去动物收容中心吧。好。在动物收容中心，虽然有食物可以吃，他们还是想要回归自然，寻找爸爸妈妈。开动咯。好吃好吃。要是爸爸妈妈也在，那就好了。好想念爸爸妈妈哦。小朋友们来到动物收容中心关心他们，知道菱角烧的树洞都被人类破坏了，变成无家可归，他们都觉得非常难过。你看他们好可爱哦。对啊，我喜欢那一只猫头鹰。什么啊，他们的家被破坏了，好可怜哦。怎么会这样？那我帮他盖一个家。我也要。但是一棵树要天然形成树洞，需要很长的一段时间，
能够使用废弃的环保材质来做巢箱，取代树洞，直接钉在没有树洞的树上。首先要拿一些木板。哦，那我来拿铁锤。好，我们来帮菱角虾盖家。看我的。嘿，小朋友们前往尖山皮环境学习中心，一起帮忙菱角虾们盖许多巢箱。哎，你看我盖了三个巢箱哦。哦，你动作太快了吧，我才盖了两个哎。哎，你的巢箱也很漂亮哎。希望他们会喜欢。嗯。就这样把菱角虾兄妹俩送到树上的巢箱，希望他们能够回归自然环境。哎，希望你们两个可以好好的长大哦。对啊对啊，希望你们可以好好的生活，拜拜。再见咯。菱角虾兄妹住在巢箱后，很奇妙的，他们顺利找到失踪的爸爸跟妈妈。孩子啊，孩子，孩子，你们在这儿。哎呦，太好了，终于找到你们了。爸爸，爸爸妈妈，我好想你们哦。最后，菱角虾一家人幸福快乐的生活在台南的西拉雅国家风景区。小朋友们，让我们一起守护森林，守护动物们的幸福家园。太好了！yeah. Yeah. 哇，听完故事了。哎，小杜，你是从哪里找到这么好听的故事啊？哦，这是110年环境教育绘本甄选里的得奖作品哦。这里面的作者有李淑菲、李安哲、刘弘毅、刘雨欣、万云穗。哇，谢谢我们环保署还有以上的作者们，让我们今天可以听到这么好听的故事哦。那各位大朋友小朋友，我们要记得要爱护环境，才能让菱角虾有好的家可以住哦。其实啊，只要我们每个人多注意环境，不止菱角虾，所有的动物啊，他们都可以生活在更好的环境哦。没错没错，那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拜。